方面来到为这雨水真大，地标立德南公基地有一块铲出现一个大骨仔，大概有30公尺宽，2盏流血针。目前公所先封起来，将有可能是涂骹底的这排水泵空出问题，该找时间修理。另外，伫后人的认得医专也因为落雨，这教室和校园拢淹水。来讲到南投呢，这玻璃消防局头前因为雨伤过大，规个淹起来了。 龙田熊熊塌一个大坑，挖要30公尺宽，2盏流深。方面所带来强降雨，互4颗连灯的土连黄啊，还佫一直伫崩塌，农民愈看愈烦恼。就一个晚上就增加1倍了。昨天晚上下午，我前天来跟今天它的面积增加1倍大。可能是暗坑遐可能有破坑啊，是安怎啦？咱是咱吹想，因为咱啊这水无可能讲无大无小，遐水拢无去啦。 地主表示，顶礼拜就发现有崩塌的情形，不过经过10倍的强降雨，土的含水量增加，崩塌的情况更加严重，范围嘛扩大超过1倍。公所人员到现场了解，初步研判是农地下骹真侪年前所带的排水暗坑年久失修所引起的，水沟啊变到下骹嘛冲失去，这几天啊持续落雨，崩塌可能会阁扩大。据民众说法的话，涵管埋设深度大概有20多米。 也就是说，我们现在看到只是表象而已。那后续会不会有？就是底下已经有掏空，只是它还没有坍陷，我们不确定。公所表示，除了先甲便道封起来，也会伫落雨卡完好了后再来修理。苗栗后人的仁德医专校园严重积水，楼梯间刷出现水墙，教室嘛淹甲变水池，学校赶紧出动抽水莫大，过道了后水才慢慢消退。 瞬间雨量太大，外面的排水系统出不去，我们学校里面的排水没有办法排到外面，所以就累积在这边。早起的大雨也甲南投埔里消防队前的车路淹甲变一条河，袂少水沟挂线，互大水冲开，也造成一个消防队员去路受伤。气象局提醒，方面已经渐渐往南线，这几天也是会出现大雨机会，提醒民众爱注意。记者综合报道。